尾门的饰板已经拆下来了，什么原因呢？是因为啊车内异响，它在车子抖动，而且是要特定频率下面才会有那个啪啪啪啪的声音。这个声音什么样的呢？我找个东西试给大家看一下啊，就类似这种敲击声，一抖动的时候就哒哒哒哒，就这种声音。所以呢，一开始啊，我最先怀疑的就是这把小刀，因为我常年把这把刀放在这个地方，我认为一抖动，它就在哒哒哒响。当我拿掉它的时候，结果发现开起来依然存在。那么后来我又找原因啊，车内有震动发出来的啊，你看这些地方，我都用手套给它裹起来，裹起来，它已经发出不了声音了，包括灭火器都裹起来了，依然解决不了问题。后来呢，我连这种简单的东西啊，因为很多异响都是意想不到的东西发出来的，我以为它这样啊，大家听这个声音啊，动起来是不是也有类似的声音？结果跟它压根也没有关系。后来我又想啊，是不是这个盒子里面放的一些东西啊？我也尝试过拿掉，仍然解决不了。然后现在怎么办呢？眼尖的车友啊，应该也看见了，我这个锁这个地方缺一个盖板，是我拿下来的，因为啊它断了一边，就是说在这个里面啊，这个可能会弹，这是我的想法，会弹。大家听听啊，是不是也这种哒哒哒的声音啊？并且啊这里面弹簧，大家看弹簧有一边这个是脱落的，现在是被回用那个502胶水粘上去的。所以我把这个拆了，我说看看没有它会不会响，结果试了之后依然会响。所以这东西啊，我买的这个买了一块新的不装也知道跟它没有关系。这个顺便说一下啊，副厂件啊，除了便宜，没什么好处，颜色不一样啊。这个拍出来你们可能感觉不明显啊，反而觉得这个有点异常，其实这个颜色才是异常的。原厂的东西除了贵没啥毛病。把这个装好，我们回到正题啊，就是拆这个门饰板的事情，把所有的都排除了，这个声音就明确是这个后方发出来的，能听得清楚啊。我也怀疑是不是这个后减震啊里面的这个金属什么东西发出来的声音，但是那个东西传到车内感觉是完全不一样的，这个就是非常清脆的在我们车内啪啪啪啪啪啪啊。所以呢，我就把这个门饰板拆了。门饰板是我刚拿车的时候4、5年前拆过一次的，大家看啊，这是我弄断的，包括这个，当时啊比较猛啊，就是大力出奇迹。啥也不研究啊，就这个干坏了。所以呢，这个卡扣装上去的时候啊，这上面有些卡扣是不怎么紧固的，这个原车卡扣啊，我今天也重新买了。现在我不装啊，不装，我出去跑一圈看看，拆掉这个东西还会不会有异响。咱们就在这个车里啊，后边夹一个收音麦克风，一会儿看看开起来会不会有声音。咱们在路上啊，就是平常这个有井盖的地方，我都故意就压一下井盖，能在车里听到那个声音。但现在呢，拆了门饰板之后啊，再压一下。速度带起来一点，不能说完全没有，有一点轻微的声音，也不知道从哪里发出来，但是声音依然很像。来，我们满路找井盖啊，有人挡着，你说这个气不气人啊？骑这个路中间，马路中间开，这个井盖压了，没啥声音。井盖来没声音，看来是门饰板的原因啊。没有声音。我这个收音麦克风啊，在后面肯定录到一些声音，但是它不是跟我之前那个不太一样。来进去，就这种慢慢刹车产生的共振的时候啊，车子有抖动的时候，也会发出这个声音来。刚刚出去跑了一圈呢，我相信收音麦克风里面大家也可能听到一些稀稀碎碎的声音啊，但是不是我平常听到哒哒哒哒哒敲击的声音。这个拆了之后呢，是有改观，但是怎么说呢？等我卡扣啊，重新买了卡扣，把它装回去再说吧。如果这个还没有用，还有一个地方我给大家看一下，这是咱们后备箱的这个锁机啊，这个锁扣翻过来的时候啊，不是要跟这个东西合上嘛？这个 U 字环的嘛，都是金属碰金属的。但是锁扣呢，新的状态下，这个锁机啊，它上面外面是包了一层尼龙的，大家可以看到啊，部分的我来给它扣上，给大家看一下。来，我把它人为的扣上，啊，看到吧？这个尼龙没了。现在就剩下金属碰金属了，它在里面呢也会产生类似的声音，我录给大家听一下啊。现在我把收音麦克风就放在这个位置，啊，然后我把后备箱关上。不好的状态，我去摁这个压这个门。
这个视频呢，暂时就到这里啊，我会分享出来，所以主要分享这个判断的心路历程，希望对大家有帮助吧。其实我感觉这个视频应该没什么用，很少有人会碰到这个声音啊。感谢大家耐心观看，谢谢大家了。